兄弟们，今天来吃一个82块钱的海鲜烤的自助。我看有什么海鲜啊？有蛏子，还有这个蚬子，还有白蚬子，白蚬子，32的贝类都有啊。还有这种蒜蓉的，这种是烤的，金针菇，这还有酸菜，芝士玉米，这还有扇贝，海星，还有这种青虾啊，紫虾，冰虾，这还有这种蒸的生蚝扇贝啊，拿这个蒸的肉。他家这个老式肥牛感也挺好吃啊。这还有羊排、烤丝蛋、烤鱿鱼，还有这种松板肉、五花肉、风干肠、土豆片啥的啊，鸡胸骨。哎，它这个培根看着不错啊，它比一般的培根看着都好。看这个羊腰子不用想，这个是包油的，经典猪牛腰子，外面裹着羊油。哎，不对，哎，我上次来有那个洛杉矶黑胡椒大牛排，怎么没有了？这么经典的洛杉矶黑胡椒大牛排呢？啊，就不能没，还这呢，换地方了。洛杉矶黑胡椒大牛排啊，这还有猪排，还有这样的黑椒猪排啊。我就爱吃那个洛杉矶黑胡椒啊。这还有这种冷面啊，可以自己接这个汤。关东煮，我小时候特别爱吃这个关东煮里面的汤。这是蒸的，就蒸蛋啊，丽丽爱吃这玩意儿，这看着不错。这个是南瓜粥酱鸡骨，哇，这个不错。水煮鱼、锅包肉啊，哇，这个鸭翅不错，你看这个鸭翅，麻辣的鸭翅，薯片，这个螃蟹随便吃啊，海鲜大咖，看，这是芸豆和菜心儿、虾仁的炒饭，黑椒意面啊，最爱吃这口黑胡椒。这边的烤辣椒、土豆、茄子。哇，这边也不错啊！你看这个盘肠、叉烧，还有这种披萨啊，边还挺薄，不是那种大厚边的，尤其是这个特别薄。各种杂货，啥玩意都有啊。这边铁板的东西了都是，看铁板煎蛋，那个煎饺、榴莲酥、炸酸奶、炸藕盒。哎呀，这个章鱼丸子不错啊，焦糖橙子。地瓜、香肠，经典巧克力布布，热量爆炸，蘸这个棉花糖。这是各种寿司啊，这种鱼子的其实还可以，但是我其实不是很爱吃寿司啊，我感觉寿司酸酸的。那个寿司醋我不爱吃，这还有蛤蜊的，还有章鱼的寿司啊，其实都还可以。生鱼片、生的八爪鱼。这看起来像那个秘鲁大豉油那个爪啊，沙拉、阳光玫瑰、火龙果啊，还行啊，这些东西看起来。这还有球的冰淇淋啊，这边还有饮料、咖啡、果汁啥的，还有冰淇淋，还有这样的凉串啊，还有这种凉拌的海鲜。三江菜、泡菜，韩国国宴区。哎，这个辣鱼肯定不错，你看，哎，这个辣鱼看起来真好。海蜇，凉拌的海蜇。这还有各种饮料啊，还有酒水，还有8+1啥的 ，RMD。而且骂人啊！啊，这还有月饼，各种的小甜点啊。还有干果、巧克力啥的，果汁儿，还有这种罐头、布丁。哎，这怎么还有这个伯牙绝旋啊？这个不是《霸王茶姬》里面那个吗？还有酱香拿铁啊，啥玩意儿都有。还能自己做这个奶茶、水果捞。哎，真全呢，相当全。冰沙。小蛋糕，熊猫有兔子的啊，啥都有，还有大福，还有这种抹茶蛋糕。兄弟们，感觉他家82块钱一杯值不值？感觉值得可以不值块啊！我先烤点这个肥牛，还有蚬子，看还有羊腰子，
一烤就焦了，这牛肉干巴焦的。来块这个干巴焦的牛肉，肥牛，就这种稍微有点碳化的肉最好吃。真香，这咬出来是汁儿，一咬就往外飙油，外焦里嫩的。锅包肉，这个是用猪里脊做的，酱骨看着也不错。再烤的鱿鱼啊，你看这肉都焦了，赶紧吃吧，全焦了。翻一翻啊，这个鱿鱼看着不错啊，挺新鲜，看起来。没地方放了都。这个是冰紫虾啊，冰冻的，特别凉。一口一个，又鲜又甜啊，全是。好这样的培根，可香了。这个是羊肉串啊，看，应该是半成品。章鱼小丸子，这整点这个老式肥牛啊，还有这个洛杉矶黑胡椒蛋牛排啊，洛杉矶的，这个老爽了，这个我必吃。它肥的很多啊，所以你烤时间长一点，烤焦一点，把油烤出去。这蛏子也好了，看，大虾、青虾，哎，这个白蚬真大哦，你看这个头子可大了啊，这么老大。洛杉矶黑胡椒蛋牛排，这么老大一块啊，这个洛杉矶黑胡椒，再来点五花肉啊，还有这个培根，还有个大腰子啊，这块最大的，满嘴肉，这五花肉太爽了，一烤滋啦冒油，看。生蚝扇贝啊，这蒸的，扇贝个头还可以啊，看，真挺鲜啊，整个这个伯牙绝选，哎，这个味儿确实差不多，基本上是那个味儿。来个这个脆皮五花，好像焦巴干了都，这都咬不动了，太硬了。这个蚬子确实挺肥啊，这么老大一个。他家这个蚬子我真爱吃啊，特别好吃。这还有那芝士玉米粒啊。哎，这个洛杉矶黑胡椒这个好了，看，有点碳化，稍微有点碳化啊，表面焦焦的，太棒了啊！有肥有瘦的，外焦里嫩，特别好吃，老香了啊，满嘴飙油。小龙虾这个丽丽爱吃，给它拿点啊，看着不错，全部照料。走了，兄弟们，这82块钱真吃爽了！行了，兄弟们，咱点赞、投币、四连什么，谢谢的中做。